天我要读乐乐兔。有一天，爸爸和妈妈都出去了，小白兔一个人在家里。我不要一个人在这里。小白兔说：“你来我家玩。”朋友说：“好的，我马上来。”小白兔说：“你能来我家玩？”朋友说：“好的，我们马上去。”很快，四个朋友都来了。小白兔给他们开门。这个小朋友说：“我爱喝水。”那个小朋友说：“我爱看书。”小白兔说：“我爱玩。”小猫说：“那是什么？”他想上去看一看。不好，花儿都在地上了，水也在地上了，大家一起很快就把花朵拼回去了。太好了，朋友说明天大家来我家。大家说：“好的。”很快，爸爸妈妈回来了。小白兔，你们玩得开心吗？